注意了，奥迪车型如果说座椅调节的时候有哒哒哒的异响，不要先急着换电机，先检查这根轴的护套是不是破损了。这根护套这是搞完之后的效果，一点声音都没有了。直接把这个轴上面的护套取掉就可以了啊！记得关注再走哦。